后壁镇公所甲代表会为着要改变殡葬所的红包文化，除了将扣骨人员纳入编制以外，佮准备要来推动殡葬业务资讯化系统。未来民众要直接做殡葬的业务，只要去伫网络查询，对当清楚了解各种的资料。希望就此来个殡葬业务公开、公平、公正，减少大家困扰佮猜忌。后壁镇的回来厝公墓是全婚礼馆唯一的火葬场，因为多年来不良行规造成商家佮管理单位真大的困扰。镇公所佮代表会今日就公开一套网络服务系统，将殡葬业务透明化，让民众会当随时了解各项殡葬业务的进度。我们105年度，咱顺利编到123万，啊，经过阮代表会审查通过吼，积极来甲咱即个所有的殡葬的即个程序，拢甲透明化吼，用即个电脑，即个线上的部分，啊，甲用3C 的设备，就拢会当公开看到咱所有的业务哦，包括着火坑，哦，啊，咱即个拿骨塔，啊，以及火化即个完成的时间，啊，以及吼，咱所有的墓地即个空地部分吼，即一拢踮即个山顶，大家拢会上看会到吼。丁校长阁指出，其实公所甲代表会伫104年就开始整顿殡葬业务，将红包文化渐渐解除，减少外界对殡葬所的质疑。主体即个红包文化就是透过即个扣骨的人员，啊，过去扣骨的人员毋是编制来，啊，即马阮已经改变甲扣骨人员吼，甲纳入咱的迄个殡葬所的编制内，啊，甲每一个扣迄个每一区，咱就甲商家扣800块，吼，即算纳入咧公库，啊，落去支付吼咱即个扣骨人员算做因的薪水，所以甲即个红包文化就甲改变掉啊。好不定推动殡葬业务的努力，也得到政府政风处的支持。处长林焕顺今天特别出席这项发表会，肯定好不定的用心。我们希望透过这个一连串的行政透明措施，能够改造一个清廉的工作环境。那希望我们湖北镇公所相关的措施，能够作为各乡镇市公所的表率。各地殡葬所的业务长久以来一直存在真侪无好的行规，时常受到外界批评。后尾殡葬所这几年来也发生真侪纠纷，予人留下无好的印象。记者余明伟采访报道。